300多万人哎，你知道这是多少人吗？这300多万人都是同志吗？我不相信。我觉得公投就是一个沟通，我们终于知道有多少人赞成，有多少人喜欢。公投结果出炉，挺同婚的一方大挫败。星座专家唐立奇开直播，难掩失落。我们只有在中华路的天桥上，只有一个齐家威，只有他一个人在宣导着艾滋病，就像一个修道者一样站在那里，他真的很了不起。讲到激动处，唐立奇难过哽咽。同婚公投正败，不少艺人透过脸书和 IG 表达心情。影后舒淇抛出亲笔纸条：“爱就是爱，平等相待。”天后张惠妹也发声：“爱没有输赢，多难都要走下去。”蔡依林则说：“不失望是骗人的，但不管反对声浪多大，偏见的墙有多厚，我们依然值得被爱，力挺同志。”这是一个最有人情味的报道。让我们互相尊重，帮助同志成家。也希望大家能够在那一天回到你的户籍地，投下神圣的一票。然后呢，帮助真正的帮助的同志朋友。反同婚取得公投选票胜利，艺人挺婚姻平权，大声说出来，革命尚未成功，同志仍需努力。三立新闻王玉勋、周佑轩台北报道。